习近平总书记在视察河南时曾明确指出，粮食安全是国家安全的重要基础，并嘱托河南要扛稳粮食安全这个重任。我们河南农业大学人一定要牢记总书记的嘱托，扎根中原沃土，坚持把论文写在中原大地上，成果融入在粮食丰产中。